嗨，大家好，我是探评书。今天是2025年12月19号，这一期咱们继续胡聊胡适、胡指胡威，还有胡一静老师今天没有黑色星期五今天金融消费者可以说吃了一个定心丸能够过一个开心的周末今天截至收盘上证指数涨0.36%，深成指涨0.66%，创业板指数涨0.49%，北证50涨0.99%，整个市场成交额17300亿，比上个交易日多了600亿，并且也是涨多跌少4477只股票上涨，905只股票下跌，是一个普涨的这么个格局。所以说这个金融消费者应该是能够度过一个祥和的周末好歹回点血。但是尾盘也留下了一些隐患。什么隐患呢？就是一些妖股、一些高位股尾盘出现跳水持有这些股票的股民恐怕这个周末依然是睡不好觉我们再看看这个国内外的这个机构和专家怎么看待胡适首先是这个高盛继续一马当先高喊牛来了。这个高盛预计2026年全球股市继续上涨，这回不光是胡适了不光是中国资产，高盛认为全球股市都会上涨，但回报不及今年，也就是2026年全球都会涨，但是回报没有2025年好，这么个意思高盛策略师表示由于企业盈利增长和美联储宽松的货币政策，明年全球股市仍有望继续上涨，但与2025年相比，回报率会较为温和。高盛策略师在12月18日报告中称，我们仍然对2026年股市持建设性观点，因为盈利将持续增长，但预计在牛市不断扩容的背景下，指数层面回报率将低于2025年。高盛经济学家预期各区域的经济将持续扩张，同时美联储也将进一步温和放松货币政策。报告称按区域市值加权计算的12个月股票预测显示，2026年以美元计价的股价回报率将达到 13%， 如果算上分红的话将达到 15%。 这是高盛不光是唱多中国股市他还唱多全球股市。我们看看这国内的这个专家是怎么说的。这个新浪证券报道他说这个洪浩他也是一个曾经的券商的经济分析师，或者叫首席经济学家。他说2026年只要经济不太差，A 股值得期待。这话说的一点都没错对吧？这个话说的可以叫滴水不漏。只要经济不太差， A 股值得期待。这话跟没说是一样的放之四海皆准。洪浩认为今年市场走的确实挺好。从经济周期角度看，我们现在其实运行到了一个周期的高点，想要维持今年的好表现，明年确实需要一些政策支持。不过明年是“15+5”规划第一年，按经验5年规划期间出台政策的概率比较大，力度通常也不小。最近什么会议释放的信号也很明确，货币政策会保持适度宽松，财政政策还会继续发力，这是个大方向。明年经济工作的重心可能会从今年的中美贸易竞争等国际事务更多转回到国内经济建设上。如果2026年经济表现不太差的话，股市其实还是可以期待的，没毛病今天两个比较大的新闻一个比较惊悚一个其实在预料之中。比较惊悚的是什么呢？大家知道吧，在位于合肥的量子计算第一股，量子科技第一股叫国盾量子，他的这个董事长年仅46岁，正是年富力强的时候，而且担任董事长才半年。结果根据合肥警方的通告，这个通告瘆得慌合肥高新公安分局2025年12月18日发了一个通告，什么呢？说2025年12月18日13时许，我局接到报警称，吕某男46岁，在望江西路与孔雀台路交口某公司一办公室内失去意识，接警后民警立即到场处置，经120现场确认吕某已无生命体征，经
公安机关勘查调查，以排除案件。警方提示，请广大网民不造谣、不传谣、不信谣，共同营造清朗网络空间。说实话啊，他这个警情通报非常短，每一个字我都认识，没有生僻字啊。但是他合到一起，反正我没看明白，云里雾里的，你不知道他在说什么。就是大概的意思就是这个高新公安分局啊，他就接到有人报警，对吧？说在这个办公楼里面，这个吕某啊，实际上就是那个董事长啊，失去意识。我就在脑子里在想啊，这谁打这个110报警的时候啊，说这有个人没有意识了，是这意思吗？怎么好好的失去意识呢？是脖子上套着绳子，还是胸口中了一刀，还是对吧？割腕，还是烧炭，或者怎么着，对吧？然后就好好的就是一个人说失去意识，失去意识那应该是先打120吧。如果说没有这些东西啊，就是假如第一发现现场的人，他们公司的同事看见这个情况，一个人倒地昏迷，那肯定是叫不醒的吧？那肯定是如果没有这些肉眼可见的，就是一眼就能看见的这些东西啊，比如说绳索啊，比如说这个大量的鲜血啊，对吧？比如说是这个烧炭等等啊，那他肯定是打120啊。就是咱们就是根据这个警情通报分析嘛，合理推断，对吧？也就是很有可能啊，这个第一个发现现场的人，他发现的时候恐怕这个人已经死了，赶紧打110报警，110一来把120也叫来了，或者那个时候还没死，对吧？只是昏迷。他这个警情通报啊，后面一句话啊，叫经公安机关勘查调查，以排除案件，什么意思啊？排除案件什么意思啊？排除案件，那简单的说，那就是不需要公安机关插手，不是案件嘛？排除案件嘛，那就不是个案子，不是个案件。那我们对吧？那你要这么写的话，那我们只能推测是自杀。如果是自杀的话，那你警情通报直接写上不就完了吗？免得大家就是推测的吧？那一个刚当董事长6个月，46岁，这么年富力为，对吧？力强的啊，而且是这个叫国盾量子啊，它可是妥妥的国企啊，而且还是量子科技第一股。它那个股价，那在资本市场啊，那也是呼风唤雨啊。大家可以看看它的股价，它的第一大股东实际上是中国电信子公司央企，对吧？完了之后又是量子科技第一股，那在市场上受到热捧，股价非常高，但是据说业绩很一般啊。所以这个不能不让人推测啊，在联想这个背后恐怕有很多故事不为人所知。然后是不是有一种叫牺牲我一个，幸福一大帮，带走了这些秘密？也就是说啊，网友不得不这么去联想。2025年5月份才开始当的公司董事长，46岁。总之啊，带走了多少秘密？第二个新闻呢，就是我看今天很多媒体报道啊，说飞天茅台价格暴跌，黄牛损失惨重。有的黄牛啊说半个月亏损超30万元。大家还记得吧？前几天啊，这个贵州茅台它开始限量，对吧？开始减少向渠道放货，也改善经销商的这个年底这个现金流状况。结果这个黄牛啊就爆炒这个贵州茅台。曾经啊，茅台一天4个价，对吧？一天涨100多200。当时我就说了，这个属于诈尸啊！你贵州茅台你不往市场投放有什么用呢？你那点量有多少呢？这个对吧？也有人算过啊，这个社会上的茅台的储藏量将近10亿瓶，现在这一量都在往出抛啊，对吧？你说你减少供应有什么用？你越减少，反而更加让这个社会上的量往出，大家夺路而逃。有人还涨价，涨价的都给你，这就像极了啊！这个房地产，那开发商说我房子不卖，地方政府不卖，你不卖，二手房的挂牌量是节节攀升，对吧？达到了600多万套，你开发商那点楼盘你不卖有什么用呢？对吧？大家一旦形成了一个线下的预期，或者大家都不愿意买房，那房价只能跌。这个时候有大聪明啊，说我就收房子，我坐地起价，这不是开玩笑吗？这不就是诈尸吗？所以这些啊，什么茅台的这些黄牛啊，损失惨重，那都是活该。这个大河报报道啊，说近日53度飞天茅台在郑州百荣世贸商城，这个地方好像就是白酒批发的这个集散地啊。他说成交价经历了一轮明显波动，虽然价格在短暂触及1499元，官方指导价下有所回升，但市场的观望情绪依旧浓厚。大河报记者了解到，曾经买到就是赚到的硬通货，如今成了部分囤货者手中的烫手山芋。有前期高价囤货的商户因价格回调，单批出货亏损超过30万元，相当于赔掉一辆豪华汽车。一家白酒销售门店负责人坦言，从业8年来第一次见到飞天茅台的批发价真正触及到指导价
下方。以前1499元是心理底线，大家觉得跌到这儿肯定有支撑，但这次直接探底了，虽然很快拉了回来，但让大家变得更加谨慎了。从事烟酒店以及名酒回收生意的老张此刻正感到焦虑，他在数月前行情较好时曾以较高的价格囤积了一批货，当时我看价格在2100元左右，觉得年底旺季还有空间，就收了100箱。老张给记者算了一笔账，这批货的平均持仓成本在2150元左右，总投入超过200万元。然而近期行情回调，让他为周转资金不得不选择降价出售。前2天出了一部分，成交价在1480元左右，每瓶亏600多元，那一批货就亏了30多万。价格的回调吸引了部分计划在春节自用的消费者。市民陈先生买了2箱飞天茅台，店主给他的成交价是单瓶1600元。陈先生告诉记者，这个价格让他觉得喝得起了。记者留意到，像陈先生这样抱着捡漏心态的消费者有所增多。实际上啊，如果有人在做白酒的，看一看房地产，路数是一样的。去年9月底，国家出政策救楼市，楼市也对吧，出现了一波量价齐升。我当时就做节目就说了，对吧？如果想卖房的，一定要趁那个机会卖，不要加价，不要坐地起价，要抓住每一个来看房的人，赶紧卖给他。过了这个村就没有这个店，你看看是不是这样的？当时还涨价的人没卖掉，你现在想卖的卖不掉了，你再降20%，准备往出卖吧。实际上白酒也一样，你趁着茅台公司对吧，这个时候限量，这个时候好不容易能走得动，赶紧把手中的货啊给它卖掉，回笼现金，不要再加价走量，你的库存越少越好，越安全。这个时候还在那做梦，还涨价，坐地涨价的，还等着春节什么有人喝茅台，这简直啊是不知死活啊！不要高估市场，对吧？这个房地产就是典型的例子。去年那个924行情一出，很多业主连夜啊把挂牌价改了，还很多人观望，不准备卖了，说房价涨，现在肠子都悔青了。现在贵州茅台厂家搞这个搞那个，出这个政策出那个政策，他对抗不了这个大的经济形势，对吧？大的行情放在这儿，茅台的应用场景没有了，你靠人家自己勒紧裤带从牙花里抠点钱去买茅台喝，能喝多少啊？靠自己买自己消费，这种你能走多少瓶？而且这玩意大量的这个社会储藏的这个茅台出来了，都在抛货。所以说啊，现在比的是谁跑得快，跑得快的尚有一线生机，把酒变成钱；跑得慢的，明年啊你想变成钱也变不了了，你只能打5折卖。专家分析啊，说茅台、五粮液等高端白酒近期呈降价趋势，主要原因是市场需求不足，高端白酒属于奢侈品，受经济环境影响更为显著，波动周期也较一般商品更大。短期来看，春节临近是白酒销售旺季，价格可能会出现反弹，但不排除囤货经销商会趁机大量出货，抑制价格回升，对吧？只要头脑清醒的经销商都趁着机会赶紧叫清库存，你还涨价。过去啊，茅台价格年年涨的时候，经销商他不急着卖，对吧？卖一点，那个回来的钱够周转就行。他故意的压库存，越压越值钱呢，所以他并不急着清库存。你这个时候在降价这个周期里面，对吧？下行趋势，你还都是要清库存，卖的越多越好。咱们还是说一说沪市啊，这个沪市啊，在4000点这儿来回也有这么几回了。那为什么4000点站不稳？这个专家有话说了啊，我看是格隆会12月18号说，中国政法大学商学院教授刘继鹏表示，指数成功冲上了4000点，但却在这个位置拉锯2个月，始终站不稳。病根就是不公平的市场格局。大家看视频啊。副股东强量化群股民，站不稳4000点的症结何在？指数成功冲上了4000点，但却在这个位置已经拉锯2个月，始终站不稳。问题究竟出在哪里呢？病根儿就是不公平的市场格局，导致了副股东强量化群股民。所谓副股东，就是一股独大与减持乱象。比如吉林永大2014年限售股解禁后，实控人家族靠着做高股价、密集大宗交易和协议转让等手段，仅用2年就把其上市时持有的70%左右的股票清理到了0，完成了清仓式减持，套现金额超过67个亿。甚至很多企业刚筹备上市，就卡着证券法钻空子，
总股本只要超过4个亿，就能把公开发行比例压到 10%， 为后续减持留足空间。典型如寒武纪，2020年7月登陆科创板，总股本精准卡在4亿010万股，刚刚够可流通量的 10%。小额流通带来了稀缺性，让1块钱左右的原始股在上市当日就涨到了212元。根据我的调查 ，A 股这类卡着4亿股本的企业多达126家，未来还会更多。为何要卡在 10% 呢？不排除大股东高额比例要在2级市场去减持。相较擦边式的合法减持，违规减持套路更多，什么离婚减持、辞职套现、减持超过 5% 却隐匿不报的案例也是随手可识。相较原证券法最高罚款60万的规定，尽管新证券法大幅提高罚款金额到了500万，但与动辄数亿甚至上百亿的减持收益相比，简直微不足道，根本形成不了有效震慑。如果说一股独大是先天顽疾，那无序发展的量化交易就是后天成科。提起量化，大家都知道它很快，订单从生成到执行仅需10毫秒，机房直连交易所指令传输只要 1.2 毫秒，比散户要快大约300多倍。宁波凌军1分钟就能卖出26亿，连上证指数都砸下来了。其实它在信息搜集上更恐怖， AI 爬虫7×24小时盯着国务院、发改委等20多个官方平台，同时覆盖古巴、雪球等财经社区，能在 0.3 秒内完成全网扫描和热点分析。一旦锁定交易机会，立即批量扫货。今年3月，缅甸 7.9 级地震，镇安科技瞬间脉冲上涨，等散户反应过来，该股票已经涨了 2%。 这种信息加速度的降维打击，连久经沙场的游资都扛不住，他们停止交易，集体罢工，要赚钱先饿死量化的口号传遍整个市场。更关键的是，量化机构还有制度特权，既能通过融券实现多空双向近似 T+0 交易，还能从券商拿到优质券源，交易成本也非常低，有些佣金低于0.1%，还免5块钱门槛费，融资利率不到 3%， 比散户低得多。技术上被碾压，信息还不对称，交易成本还很高。在大股东和量化机构的双重夹击下，即便今年行情向好，但散户亏损却占比高达约 80%， 人均亏损2万元左右。面对如此残酷的盈亏比，虽然银行还有164万亿储蓄，但他们敢进来吗？而存款不搬家，大盘又如何站稳4000点呢？所以富股东强量化穷股民的不公平格局已经到了非改不可、迫在眉睫的关头。这不仅是资本市场自身健康发展的内在要求，更与国家提振消费的核心战略息息相关。为什么这么说呢？老百姓要消费，兜里不仅得有钱，还要对未来有信心。可现在楼市低迷，股市又不赚钱，尽管国家搞了各种补贴和刺激，可大家却越来越谨慎务实，再也不会为面子、牌子这些虚的东西冲动买单了。这种观念的转化在大众消费领域体现得尤其明显。就拿白酒行业来说吧，马上就要过年了，可大家发现了没有？往年那些需要花高溢价买的高端白酒，今年普遍都卖不动了，价格倒挂，库存挤压严重。而与之形成鲜明对比的是，有些相对没那么有名气的酒反而在大卖。比如曾帮助茅台扩产，并和它一起被评为中国2大酱酒保密酒企的碧春，因为把跟茅台相同菌种酿的酒卖到了110来块钱，连续3年销量猛增 200%， 连中信证券董事长都亲自带队考察，要为它做保荐上市。老朋友们都知道，碧春酒我已经提了好几次了。为什么我会如此关注它呢？主要是因为碧春酒跟茅台同宗同源，但分别代表的却是平价消费和高端消费。
通过他们的销量增长曲线，能清楚地看出大众消费趋势的变迁。先说同宗同源，现在抖音上模仿碧春说跟茅台有关系的酒有很多，但跟茅台一样被列为国家保密酱酒的却只有碧春。为啥呢？核心原因是碧春在上世纪60年代拿到了轻工业部在茅台的一项科研成果，16株能决定茅台口感的核心菌种。这个菌种来之不易，是当时国家为帮助茅台扩产换外汇，由轻工业部组织了上百位专家，历经3年上万次试验，才从茅台酒曲中提取出来。碧春酒厂的前身是郭家湾酒厂，是当时被选定的实验车间，老酿酒师全程参与了实验。改革开放后，贵州省为发展经济，有关部门就指示碧春和异地茅台真酒一起共同承担起了扩产茅台的任务。1984年，凭借和茅台相同菌种但价格却十分亲民，碧春一经面世就引发了抢购热潮。当时贵州媒体曾用万人空巷抢碧春为题做过头版报道。这些年先后把贵州老字号、贵州名牌产品、贵州著名商标等多项荣誉大奖拿了个遍。只不过因为在中国地产经济黄金20年中，碧春没能像茅台一样通过讲红色故事把品牌升级到一个不可企及的高度，也没能像真酒一样及时引入大资本，完成市场规模扩张，才慢慢的被大众所淡忘了。直到近几年地产经济落幕，老百姓的收入预期普遍没那么高了，性价比超高的碧春才终于脱颖而出，不仅在今年前3季度就突破了3亿营收大关，而且还被邀请和茅台一起共同参与制定了中国酱酒新国标，正式跻身酱酒国家队。我很早就关注碧春了，亲眼见证它从没落无名到2次翻红的全过程。正因为对其知根知底，也一直向身边人推荐，反馈都很好。虽然不能跟茅台完全媲美，但也能达到7、8分的水准。考虑到仅110块的定价，在消费降级的当下，未来销量持续看涨，可能会分流茅台的市场份额。为了约束大股东违规行为，整治量化交易乱象，我已经奔走呼号多次，但很多问题仍未根除，所以也常深感改革阻力重重，个人力量终究还是太微薄了。好在有抖音这个平台，让我能跟200多万粉丝共同聚焦这些问题，希望大家积极讨论发声，汇聚改革共识和力量，推动资本市场朝着更加公平和正义的方向发展。到时候不仅4000点能站稳，5000点也不是不可能实现的。这个刘继鹏啊，也敢说啊，富股东强量化穷股民，这个让我想起了上海财经大学的校长叫刘元春，对吧？他也是前不久啊，在个论坛上说的吧，强政府、富企业、穷百姓。这话也只能是啊，刘元春这样的专家，上海财经大学的校长说，你其他人说呢，是不是唱空啊？给你禁言，对吧？说的这么直白，叫强政府、富企业、穷百姓。这个话被这个刘继鹏老师给他引用了啊，他改成叫富股东强量化穷股民。我在昨天节目说了啊，刘继鹏老师啊，这个3层里面，对吧？他也只能说表层的，对吧？就是看到的表面现象。刘继鹏老师作为专家，人家有数据，对吧？人家去研究过，但是说来说去都是表层的，中间这一层他都不敢说，更不要说啊第3层深层次。第3层咱也不敢说啊，说了之后你就不能再说了。以我的观点啊，一个市场你老不让大股东减持，你这个市场本身就是不健康的。一个市场健康的市场啊，是欢迎大股东减持。你减持你傻，对吧？你这个股票明明，对吧？你现在才40块钱一股，你明明能值400的，你把它卖掉了，那不是你傻吗？那你相当于你是有大爱，对吧？你是有善心啊，你故意这个叫与民同乐啊，这个叫共同富裕，给这些金融消费者都沾点光啊，你们都买一买。这个我现在40，对吧？马上就到过2年就是400，是不是这个逻辑啊？为什么减持变成了一个问题？那就是因为大
大家都心知肚明，你这个股票不值这个钱，对吧？你这股价现在400，实际上你就值4块，那当然大家都想跑了。那大股东啊，反正4块以上我都是赚的，对吧？你只要让我减我就减，我这条件成熟我就减持。但是散户不一样的，你持有的成本不一样，你可能是390买的，现在在392，你说是卖还是不卖？有的是390买的，现在跌到340了，他套着呢。所以我一直说啊，你不让减持的本质是什么？本质是你这玩意儿不值这个钱。既然不值这个钱，它为什么到了这个位置？你这问题在哪儿？对吧？不值这个钱，为什么能上市？它能来骗，对吧？为什么能来割韭菜？你这个问题在哪儿？这个是中层的原因，对吧？就是制度不健全、不完善，对吧？你这本来就是个割韭菜的市场。这很多公司啊，它从成立的第一天起，就是为了上市、为了割韭菜、为了套现、为了财富自由的。你看看那个摩尔县城是吧？一下募集70多个亿，直接拿去啊理财去了。人家现在就等着这个，他那一般的大股东是36个月才能减持啊，36个月以后，对不起，开始各种理由减持了，对吧？我要改善生活，我要这个，我要那个。说到减持啊，你看今天先是财联社12月18日电，药明康德第3大、第4大股东、第6大股东等18家股东，在11月26日至12月17日期间，合计减持2950万股。你看看，我就记得这个药明康德好像这不动不动就发个减持公告，他就没完没了的减持啊，什么人能减持完呢？那减持上瘾了啊！这个叫君实生物大股东上海什么谭英再发减持公告。12月18日晚间，君实生物发布公告称，公司股东上海谭英投资合伙企业长期看好公司发展，但是挡不住我减持，因为我这个资金有安排。每日经济新闻报道啊，说 ST 诺泰及实控人被罚7620万。为什么被罚呢？说编造重大虚假内容，上市首年虚增收入3000万，知名减肥药概念股公司及实控人等被罚7620万元。历经1年多的调查， ST 诺泰的立案事项引来中局，曾被追捧为减肥药概念股的诺泰生物遭证监会行政处罚以及上交所纪律处分。公开发行文件编造重大虚假内容，就是有一点不太明白啊，就是你既然是审核制，对吧？每一家上市公司你都审核，那你怎么审的呢？那现在发现人家造假了，那你这审的人不用担责任吗？你审的人只要不担责任，那这样的事情就永远杜绝不了，对吧？你审的人担不了责任，那就别审。你不审，对吧？你让他们上，就跟那个美国注册制一样的，人家证监会不审，没那空，对吧？你自己承诺你不造假，你要造假你就倾家荡产坐牢，就这么简单。你看你这又审你又审不了，那你到底图什么呢？对吧？这就是刘继鹏老师他不敢说的第2个原因呢，或者就不方便老实说啊。你说全世界哪一个资本市场像胡适这样天天都能抓到欺诈上市、造假上市的，而且还抓不绝，前面抓后面放，你这到底是在搞什么市场？开玩笑吗？这不是关键，很多这个金融消费者他上头了，他把这当一个什么投资市场，还去什么财富自由，还是在这长线投资，你这不是开玩笑吗？这真的是闻所未闻啊，就没听说过哪个资本市场是天天都能抓到欺诈上市、财务造假、操纵股价，还乐此不疲，他每天都抓，从来不找个原因问一问，为什么不能根治，对吧？为什么不能杜绝？好，这期节目咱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